好了，坐好了，好啦，很可爱。你要拿什么啦？拿手机是不是？你在打嗝，你自己听，你自己听，你要打哥哥的声音。哦，自己听，自己听。你看你在打嗝哦，大声，自己听。哦，好响亮的声音哦。你，哎呀，你干嘛啦？生气了，还我，还我，还我！打嗝，你这个，自己趴下，自己趴下。好了，会掉下去哦。这里，爬过去，爬过来，爬过来。边打嗝边咳嗽，又要掉下去了呀！